嗨，大家好，我是小黑姐姐。那今天呢是小黑姐姐要来讲大自然教室咯。而且今天呢，小黑姐姐的大自然教室有一个小小的题目，看到说什么？圣经里面有说到，但你从来不会注意的。嘿，是什么东西啊？小黑姐姐今天要介绍的是一种植物跟一种昆虫哦，而且真的是圣经里面有讲到，你现在还看得到，但是你从来没有注意到的哦。到底是什么啊？你会跟小黑姐姐说啊？可是亚当在伊甸园里面吃的那个善恶树的果子，我知道啊。还有像是以扫跟雅各吃的那碗红豆汤，我现在还有看到哎。可是今天小黑姐姐讲的很不一样哦，所以你一定要认真听，真的圣经里面有讲到，而且你现在还看得到的哦。来看看是什么植物？你看这是什么？有没有人知道？如果你知道的话，你也可以来当大自然教室的老师哦。这个植物到底叫什么名字啊？有没有看过？是不是很常在路边就看到？它的名字2个字，仔细看咯。名字叫做，这2个字怎么念？很难，对不对？如果你会念，代表你认字非常厉害，因为小黑姐姐在圣经里面看到这个字也不认得到底怎么念啊？告诉你们哦，这2个字叫做蓖麻，再念一次哦，叫做蓖麻。这个植物就叫做蓖麻，要先认得哦，它有大大的叶子，它就像是我们平常看到的大麻树，或者是通常叫麻的植物都会看到，哇，它的叶脉粗粗的，一条一条的，可以拿来做像麻布袋那些粗粗的布哦。那为什么有这个字啊？这个蓖到底是怎么来的？来告诉你哦，你看，这是什么？这是蓖麻的种子哦，它种子长得很像什么？这一只是什么？有人认得吗？如果你们家有养狗狗或者养猫咪，就会认得哦。这个是牛虱，它会跳到狗狗身上，然后就吸住它，要吸它的血哦。如果你的狗狗身上有牛虱，它被吸住之后，可能就会生病，狗狗就要带去看医生哦。它长得圆圆大大的，就跟蓖麻的种子很像。然后牛虱的台语我们都叫做牛蓖，所以我们都会叫它蓖麻。我们再念一次哦，这个植物就叫做蓖麻，这真的在圣经里面有提到哦。那小黑姐姐先介绍一下，让你们以后去外面都可以认得蓖麻这个植物。好，先来看看，哇，蓖麻一整棵树就长这个样子，它可以长得矮矮的，也可以长得高高的，然后叶子大大的，就长这样子哦。那到底在哪里可以看到蓖麻啊？是不是只有在可能小黑姐姐住的地方才看得到啊？其实没有哦，你知道啊，在全台湾全部你都可以找得到蓖麻这种植物哦。而且在哪里可以看到？你看这张图后面是什么？是杂草所以啊，你只要在那些很空旷的地方，而且没有人管，长了很多杂草的地方，就很容易可以看到蓖麻哦。而且你只要去找到有杂草，看到这种大大的，就是蓖麻。那接下来小黑姐姐教你们怎么样找到真的蓖麻树。第一个，我们来看看它的叶子。哇，它叶子真的很大很大很大哦，它比小黑姐姐的手还要大。而且啊，它的叶子就好像我们有手指头一样，你看它叶子有分开来好多个分支。那我们来数数看，它到底有几个？那我们就一起数数看，我们从这一个开始数哦。1、2、3、4、5、6、7、8，所以这一片蓖麻的叶子总共有8根
手指头它有8个分叉哦。那通常呢，蓖麻的叶子会有几个分叉？通常啊，会有7到9个，都是蓖麻的叶子哦。所以以后你去数数看，有些叶子可能只有5个分叉，或者只有3个分叉，但它长得也很像，它就不是蓖麻。要记得有7到9个都会是蓖麻的叶子哦。那我们再数一次，如果你刚刚没有认真听的，我们再数一次哦。要记得要跟着一起数哦，从这个开始哦，1、2、3、4、5、6、7、8，好，所以要记得蓖麻的叶子，你可以看到它会有8根手指头在外面，以后你看到了就可以数数看哦。好，那介绍完叶子，来看看蓖麻的花。你看这张图，蓖麻的花在哪里呀？有没有找找看？这个是它的叶子，这个是它的茎，那它的花在哪里啊？有没有人看到？小黑姐姐来告诉你们哦。你看，哇，有没有看到黄色的圈圈圈起来？这个红色的地方就是它的花哦。你说小黑姐姐这样子我看不清楚哎，没关系，我放大给你看。有没有看到这个红红的一条一条的，就是蓖麻的花哦，而且是它的雌蕊。它雄蕊会在下面，那没关系，我们只要看到红红的一条一条一条，这个就是蓖麻的花，非常特别，跟我们平常看到的一朵一朵的不一样哦，它是一条一条的，就是它的雌蕊。好，那介绍完花，我们来看看它的果实。来看看果实，哇，有没有看到一颗一颗像球一样，而且有好多好多的刺，这个就是它的果实哦。而且这个是还没有成熟的蓖麻果实，所以要认得。你在蓖麻树上面，除了看到叶子，也可以看看它有没有果实，一颗一颗一颗圆圆的，还有刺，这个就是蓖麻的果实。那我们来看看它的种子呢？哇，蓖麻的果实，有没有看到这一颗？如果它成熟之后，它就会干掉，然后会裂开来，就会就打开来咯。像这个就是里面还有种子，但是已经打开来的果实。打开来之后，把种子挖出来，就会长这个样子哦。所以这是蓖麻的种子。那再给大家看看刚刚那个跟牛虱一起对照的种子，这个就是蓖麻的种子。我们把它外面那层种皮剥掉之后，就会长这个样子哦。好，那我们介绍完蓖麻的样子，那蓖麻到底有什么用啊？你知道啊，蓖麻是台湾大概在日治时期，日本统治台湾的时候，从国外引进来的哦。它是从大概中东或是印度那边很热很热的地方带进来台湾的。为什么？因为蓖麻的种子怎么样？种子有很多很多的油，然后把它挤压捏碎之后，就很多的油。在那个时候，台湾工业用的润滑油，很多都是从蓖麻的种子来的哦。哇，所以蓖麻一开始引进来台湾，就是要拿来做润滑油。那第二个蓖麻的用处呢是什么？它可以当作药哎！你知道从蓖麻的叶子到它的茎，到它的种子，到它的果实，都可以拿来做药用。可是啊，你可不可以说，好，小黑姐姐，你说蓖麻可以当药，那我路上看到蓖麻，我就拿一个就吃掉了？不行，当药用是医生说，他会帮你配好，帮你做好，再给你吃，你才可以吃。平常不可以乱吃哦，因为蓖麻有很多很多的毒性，它非常非常的毒。如果你吃了一点点，你就要送医院去了，你就有可能会死掉，或者是你可能会造成你心脏会停止跳动，你就真的会死掉咯。好，所以就先跟大家介绍，蓖麻一开始引进来是当工业用的润滑油或者是药用。好，那我们植物介绍完了，
那蓖麻上面有一种非常特别的虫，只有在蓖麻上面会看得到哦，是什么？给大家看一下。有没有觉得好像有看过哦？它的名字就叫做蓖麻蚕。好，所以它是在蓖麻上面的一种蚕哦，就像我们可能你们有看过的蚕宝宝，小小的、白白的。可是这个蓖麻蚕啊，你知道它多大只吗？它一开始也是小小的，可是当它长到那么大的时候呢，它可以把你的食指伸出来，可能比你的食指还长，可能比你的食指还粗，甚至可以长得跟这只投影笔一样哦。它可以长得又长又粗，你看，它可以长得又长又粗，那么大一只，这就是蓖麻蚕它的幼虫。所以你找到蓖麻树，可能就可以找到哦，就像我们在养蚕宝宝，你在桑树上面可以看到一样，它们长得非常像，它就像是很大只的蚕宝宝一样。所以你们以后去外面可以找找看，你找到蓖麻之后，看看上面有没有白白长长胖胖的，这个就是蓖麻蚕。好，那介绍完了，你会说，小黑姐姐，你刚刚一开始说我们大自然教室里面，你说今天要介绍的是圣经里面有说到，可是我们从来不会注意的昆虫。可是我在圣经里面，我从来就没有读到蓖麻蚕或者是蓖麻，在哪里呀？我可能在圣经里面我看过飞鸟，我看过羊，羊会拿来献祭，可是蓖麻在哪里？有哦，你们真的有读过哦，在圣经的旧约的有一卷书，哪一卷？在哪里？在约拿书。约拿书里面真的有提到蓖麻哦，而且约拿的故事大家都有听过，可是你可能忘记了，所以小黑姐姐现在来帮你们复习一下约拿书在讲什么，约拿的故事在讲什么。好，我们来看看，这是约拿书的主角叫什么名字？就叫做约拿。他在当时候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啊？他是一位先知。先知是什么意思？先知啊，就是上帝如果那个时候要对希伯来人、对以色列人讲话，或者是对其他的人讲话的时候，都要透过先知，他会告诉先知要讲什么，先知再去跟其他人讲。所以约拿当时候是一个先知。那有一天呢，上帝就来跟约拿说话了，说什么？他说：约拿，你要去尼尼微城，去告诉他们，他们做了太多太多的错事，我很生气。40天后，我要毁灭他们。这时候，如果你是约拿，听到了，要不要去？通常都会去，对不对？都会说好。可是你知道约拿说什么吗？约拿竟然说：我才不要，我不要去。他们那些人，尼尼微城的人，又不认识你，他们信的又不是你，他们信什么？他们信那个太阳神他们又不是像我们一样敬拜你。我才不要去，他们根本不会听我在讲什么。所以这时候约拿就怎样？约拿就做了一件事情哦，他就赶快走，赶快跑到一个港口，找到卖票的人说：给我一张船票。好，买了票就怎样？他要上船哦。他上哪一艘船？仔细看，约拿上船，这艘船去哪里？去他施。怎么去他施？你看约拿竟然在这艘船上，这艘船是要去他施他施在哪里啊？你看哦，上帝叫约拿要往右边，往你们的右边去尼尼微。可是约拿怎样？约拿说不要，
他就转身，然后呢，往哪里去？往左边去，就往他施去了，就往他施去了。所以约拿就走了一个完全不一样的方向哦。上帝说往右边去尼尼微，约拿就往左边去他施，因为他不想要去尼尼微。好，约拿上了船之后呢，你看船在海上，怎么样？突然，你看是什么？是闪电呢，又是乌云，有暴风雨要来了，船都要翻了。这时候大家赶快，就东西赶快丢下船。约拿在干嘛？在睡觉。船主就赶快叫约拿，你赶快起床，赶快去祷告你的神，叫他救我们啊！赶快起来祷告啊！约拿这时候就被船主叫起来了。他就上到船上面，上到甲板上。然后呢，大家就说不行啊，现在这样子我们真的会死掉，不然我们抽签，看抽到谁就知道是谁的问题咯。这时候大家开始抽签，抽了一只，约拿，是约拿。大家就问，你到底是谁？为什么？你做了什么错事？约拿就说，我是希伯来人，我敬畏的是那个唯一的真神，是创造天地的上帝。那你们呢，现在要做的事情就是把我丢进海里去，因为我没有听上帝的话。就这样，所以大家这时候呢，就真的就把约拿咻的丢到海里面去了。然后怎样？哇，瞬间风平浪静，你看天空变蓝色的，海面就平静了。哇，大家都平安了。可是这时候约拿呢？因为说小黑姐姐，约拿刚刚被丢到海里面去了耶。那约拿发生什么事啊？你看哦，哇，约拿这时候掉到海里面去了，旁边还有鱼，怎么办？我们人类在水里面不能呼吸啊，我们可能会溺死哎。这时候发生一件事情哦，怎么了？上帝派了一条大鱼来把约拿吃掉了，然后约拿就在大鱼的肚子里面哦，大鱼就带他游啊游啊，约拿就在大鱼的肚子里面祷告3天3夜之后呢，就像你们刚刚看到的，大鱼就把约拿吐在了陆地上。哇，这时候约拿就回到了陆地。那这一次呢，他有没有要去尼尼微？哇，他回到了陆地上，他就说，好吧，这一次上帝叫我去，我就勉强去一下好了。哇，所以这次上帝叫他往右边去尼尼微，他就真的往右边要去尼尼微咯。当他到了尼尼微城之后，还记不记得上帝要约拿做什么？上帝要约拿跟尼尼微城的人讲很多的话，所以约拿就走到了尼尼微城的街道上，走到他们的广场，然后就开始说话咯，就说，你们要听我说，上帝，你们做了太多的坏事，上帝40天之后就要毁灭你们咯，你们要马上悔改。好，约拿讲完之后，尼尼微城的人有没有悔改？看，哇，全城的人都悔改了，全城的人都在说，我们真的做错事了，上帝啊，求你原谅我们。哇，全城的人竟然就悔改了耶。那悔改了之后，上帝有没有照他原本所说的40天要毁灭他们？没有，上帝就没有毁灭尼尼微城。哇，
尼尼微城人都好开心哦！哇，上帝没有要毁灭我们，我们悔改真的有用哎。可是这时候有一个人好生气，谁呀？就是约拿。约拿说：“上帝，你在跟我开玩笑吧？你什么意思？为什么？我早就跟你说过啊，你就不会毁灭他们，那我干嘛还要去？感觉大家都把我当疯子一样。我说，上帝说40天要毁灭，可是你没有毁灭他们，这样我不是就被人家说是笨蛋了吗？我为什么要来？我早就说我不来了。”哦，约拿这时候很生气，他就走出城外，就坐在城外看上帝会不会有其他的作为，会不会做其他的事情，会不会真的毁灭他们。可这时候怎样？哇，尼尼微城那边是什么啊？是沙漠哎，然后天气好热，就像现在外面一样，好热哎。哦，约拿快要被热死了。这时候上帝呢怎么样？圣经里面就说，上帝安排了一棵树在约拿旁边。一棵什么树？圣经里面写一棵蓖麻树。嘿，圣经里面真的就是写蓖麻树哦。上帝安排了一棵蓖麻树就在约拿旁边，让约拿可以遮阴，可以凉凉的，因为上面有树叶帮他挡住。刚刚有说蓖麻树的树叶好大一个，可以挡着，让约拿不会被太阳晒干哦。哇，约拿抬头看到了这棵蓖麻树，他怎么样？他说：“哇，这棵树真是太棒了，可以帮我遮太阳。我就继续看看这个尼尼微城的人会不会被毁灭。”可是到了第2天，发生了一件事情，上帝又怎样？又安排在这棵树上放下了虫子。这是什么？是不是刚刚看到的蓖麻蚕？圣经里面没有说是蓖麻蚕，但是圣经里面说上帝安排了虫子到这棵树上，然后呢很快的就把叶子吃光光了。你看叶子都不见了。哇，所以圣经里面提到的这棵树就是刚刚讲到的蓖麻，叶子大大的蓖麻树。那一只虫呢，就是蓖麻蚕。蓖麻蚕它们要长大，就要一直吃，它们每天要吃好多的叶子。哇，所以真的是有可能哦，很快那棵树就被吃光光了，就是被蓖麻蚕吃光了。这时候你觉得约拿是什么心情呢？约拿看到昨天那棵树好好的，今天就一只虫来，然后马上叶子都不见了，我又被太阳晒，像现在太阳那么热。约拿怎样？又生气了。约拿又说：“上帝，你凭什么啊？为什么你又把这些东西，你把这个树又收回去了？你这样是要让我死掉吧？”哦，上帝跟约拿又讲话了。上帝说：“这棵树，这棵蓖麻树，是我安排，是我创造的。你那么爱这棵树，那你想想，尼尼微城的这些人，他们不是也是我创造的吗？上帝在创世纪的时候是不是有说到，他按着自己的形象造人？所以尼尼微城的这些人虽然不认识他，可是也是上帝创造的，也是我创造的，所以我都爱他们。这两个，这棵树跟尼尼微城的人都是我创造的，是我安排的，他们都在我的计划当中。那你爱他们，你爱这棵树，那你应该也要爱这些尼尼微城的人。哇，你知道读到这里，小黑姐姐突然想到什么？我们很常就像约拿一样啊，好生气，觉得这棵树没了，好像
不是本来要给我遮太阳的吗？怎么跟我想的不一样？就很生气。可是这时候我们都忘了一件事情，上帝要我们对他的信心，不是只是因为他做的事情跟我们想的一样，而是我们要的祷告应该是什么？是在主祷文里面，耶稣教我们的主祷文里面讲到的一段话。他说到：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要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哇，都讲的都是上帝，不是只有我们。就像现在疫情这么严重，不能去上学，不能够去公园玩，还不能够来宝贝班看到哥哥姐姐，看到宝贝班其他的人。可是这时候我们都觉得，上帝在哪里？你不是要我们很快乐的在每一天活着吗？你不是要我们很平安的过每一天，很健康吗？为什么现在还给我们疫情，还要停水，有时候还要停电，真是太奇怪了。可是你要记得，在这里我们要做的祷告是要记得，上帝他仍然安排一切，这一切都是上帝的计划，都在他的计划当中哦。我们要做的祷告应该是愿上帝的旨意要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是我们要相信他，对上帝的信心就是不管发生什么事情，都要记得他仍然与我们同在。就像在约拿书里面上帝安排的那颗蓖麻一样，蓖麻是上帝安排的，尼尼微城的人是上帝创造的。哇，都在上帝的计划中，上帝也都爱这些东西。那我们要做的就是相信他，相信上帝一直都与我们同在，即使你现在在家里面，上帝也与你同在。好，那我们最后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刚刚提到的主祷文。那我们最后会用主祷文做祷告。那我们现在先小黑姐姐念一句，你们跟着念一句，我们让主祷文成为我们平常的祷告。让我们平常你不知道怎么祷告，觉得疫情好可怕，觉得我没有平安，我没有快乐的时候，也可以用主祷文来祷告，因为这是耶稣教我们的。那我们就小黑姐姐念一句，你们跟着念一句哦。我们在天上的父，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如同行在天上。要记得我们的祷告是愿神的国降临，愿他的旨意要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接下来，我们日用的饮食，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再来最后一段，不叫我们遇见试探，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全是你的，直到永远。好，这是耶稣教我们的主祷文，教我们祷告的方式。如果你不知道怎么祷告的时候，就记得这篇主祷文，用主祷文来祷告。要记得，上帝他仍然在安排，即使在这个疫情我们没有办
法聚会，没有办法实体在宝贝班聚会，我们仍然可以看影片，你还可以听故事，可以听诗歌，可以在家里跟家人相聚，就要感谢上帝，因为这些东西都是上帝安排的，因为国度、权柄、荣耀都还是上帝的，而且是直到永远的。好，那我们就最后就一起用主祷文来做我们今天大自然教室结束的祷告哦。好，那我们1、2、3就一起来念，我们可以把手合起来。好，1、2、3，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最后一起说阿们。好，那我们今天的大自然教室就到这里结束咯，拜拜。